大家好，我是 Masa。这一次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非常好喝的汤。它叫手羽先と椎茸の味噌クリームスープ，然后中文是奶酱味噌鸡翅香菇汤。我个人很爱喝中式的香菇鸡汤，使用泡过的干燥香菇，可以享受非常浓缩的香气味。加上鸡肉很有满足感。这一次我要加有一点日式跟西式的变化，做成有味噌跟奶油的汤。那料的部分会加入香菇、鸡翅还有马铃薯。使用这些食材做汤的话，要思考一下怎么加热。鸡翅需要加热久一点才会变软，但是马铃薯是相反，加热太久容易碎掉。而且调味时候加入味噌，它也不太适合熬很久，不然的话味噌的风味都跑掉。所以很重要的是要好好控制加热的顺序，也要注意看火力。听起来觉得有一点麻烦嘛？没关系，这一次我来用一个很好解决这些问题的东西，它就是这个。它是萨摩斯的桌上保温锅，它的保温效果非常好，不需要复杂的操作，把准备好的汤倒进去，放在桌上，等一下下就完整了。那这一次我来利用这个很可爱的锅子，给大家看如何轻松做出来好喝的汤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做。
好了，这样子准备的流程都完成啦。前面处理食材时候，大家有看到一个很可爱的锅子吧？它就是这个，它是萨摩斯的桌上保温锅。它的利用方式很多，干燥的食材处理也很方便，尤其是菇类，比方说泡干燥的木耳，效果非常好。因为它很会保温，意思是可以保持高温的状态，利用余热可以继续加热到食材变软。这种方式的烹调好处很多，因为没有从下方一直加热，锅子内不会有流动，意思是食材不会互相碰撞，所以像马铃薯容易煮碎的食材也不会碎掉，而且有盖子保温，可以保留味噌的风味。调味完成倒进去之后，直接放在桌上，想要吃时候不用再加热，直接打开就马上可以享受。好了，那我来就继续做。OK， 这样子就有非常好吃的手羽先と椎茸の味噌クリームスープ完成啦。好了，那现在就要开始吃了。吼吼，刚刚那个保温锅打开时候就闻到很多这个鸡翅还有香菇的香气味，我来就赶快吃喽。我先把这个鸡翅看看它的熟度。ではいただきます。哦，这个鸡翅非常的嫩，里面是肉汁很多，而且有吸收了这个味噌的香气味。好了，那我来就继续喝汤，还有吃别的食材。就是这个我喜欢的这个鸡跟香菇熬的那个汤的风味，因为这个直接加热的时间是不是很久，蛮容易跑掉的味噌风味是一直在里面，每一口就可以享受味噌的豆香味。好，这次介绍的料理做法非常的简单，这一锅的利用方式很多。这一次示范的样子，泡菇类或者是干燥的豆类处理时候用也好。当然不止保温保冷的效果也很好，享受饮料时候利用这一锅将冰块放在桌上也很方便。如果想要知道详细的介绍，请到萨摩斯的官网。希望大家轻松享受温暖的美食，谢谢。